基本上收治的都是一些年龄比较大的老年人，然后呢肺部感染、脉氧低，然后还有一些发烧的病人来就诊的比较多。咳嗽有痰吗？有痰吗？没有痰，干咳是吧？有出汗。医院呢也动用了大量的就是专科的这样医生的医护人员的这样子一个支援，包括就是说专门开辟了收治这一类病人的一个病区啊。从医疗的那个配置力量来讲的话，医院也是想方设法在保障、在保证有相当充足的这个医护人员能够来给病人救治。每天接诊，平均30多人。每天下班以后要熬制针药，准备明天的药品的用量。目前为止，接诊了400多阳性病人，通过针药、西药治疗，目前没有出现转诊的。我觉得还是比较欣慰和自豪，努力付出没有白费。你们把那个医生护士给接。看病人现在情况怎么样？我现在已经在路上了。您稍微等我们一会儿。您一会儿想去哪家医院？他原来一直在同仁看病。想去同仁医院是吗？基本上12、3个是有的，4小时我们可以接到过，最多的时候是18个病人，随时准备好，随时准备接下一个任务。我们也会尽我们的一切努力，收治所有的能救治的病人。